手套，扎西德嘞，扎西德嘞。You ready? Let's go. 我的队友们又要出发了，他们起得太早，而且还有2个更厉害，6点多就出发了。刚完这碗鸡蛋面，我也要出发了。早上6点多出发的那2位队友，他们冒着大雨，然后我现在8点多出发，又是今天骑行好天气，希望半路天气依然这样，特别是前面18公里爬坡的那段，在这峡谷当中行进，感觉都没路了。下面是小溪，对面也是高山，这边也是高山。又开始捡队友了。今天准备到哪里？今天准备到哪里？到泸定吧。泸定啊。啊，昨天一起的队友比我先出发，已经超了4个，所以出发早不如发动机好。前面还有2个啊，他们今天大部分准备选择站在泸定住宿，我可能要往瓦斯哥，后面可能是又是1个人风雨兼程。这路看起来就是平路，又没什么地分，但是就是踩起那么费劲。到现在为止，爬上228米，下降0米，真的1分力气都没浪费，全用在爬坡上面了。啊，感觉爽不爽啊？哈哈，前面那位小兄弟又开始推车了，推车法。但是真的一直在爬呀，8公里263米，下降0米。如果在平时，我都怀疑我的码表是不是坏了。我靠，太难爬了。等一下还要继续爬，我们现在看看这次的成果。我们刚是从那下面爬上来的，拐了一道弯，往那边上来。真的在山中间爬呀，跟那首古诗很像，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全都是滴水声、汽车声，但是你看不到在哪里。好吧，继续爬。今天的主题就是爬坡了，这个坡爬上去了就算及格了。我们已经爬了一半。这上面跟世外桃源一样，还有枫叶，这风应该很好。加油啊！啊！哎，你队友怎么在后面去了？刚刚这个队友是昨天超的，今天又超了。他们出发真的早，起早贪黑。我就比较懒了，到早了也不会想赶路，然后也不想早起睡个懒觉。唉，真爽。前面好像有个下坡，要么到了爬了373还没下1米，不应该啊。到了岔路口，一边是新修的2郎山隧道，可以少爬一段坡；一段是老川藏路，需要多爬一点坡。就跟人生一样，要做出选择了。不过我还是想挑战一下老川藏路，爬坡嘛，走川藏线，主要就是为了爬坡啊。啊，下面已经有塌方哦，在抢险。哇靠！
这山上真的是，本来想航拍一下，但是没信号。刚刚买水要付账，都只能用现金，好蛋疼。好吧，反正我们都是来爬坡的，老川干路吧。开始。我应该是没走错吧？老路怎么烂成这个样子？泥巴路啊，都没水泥啊，应该是没走错。因为就这一条路，里面就是，唉，不拍了，稳。靠，一路上都是垃圾哦。唉，这些游客的素质堪忧啊！这么多垃圾，太不应该了。刚刚走了下一段那个老路，全部是泥巴路，负重骑那个还是不明智，又折回来了。折回来就看了这么多垃圾，痛心了。第一次遇到堵车，还有这么长的队伍啊！快到隧道了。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？天马行空的生涯，你的心了无牵挂。二郎山隧道在维修，然后一辆车都没有，一个人骑得贼爽，太爽了！是所有经过的隧道当中骑得最安心、速度最快的一条。哈，4公里应该很快就完了。真的，骑隧道如果能这样子就好喽。丢丢丢丢丢丢丢，哈哈，嗨，飙车了。盛开着永不凋零蓝莲花。这是二郎山隧道出来的团结村，小村庄风景很好，而且很幽静，鸟语花香。如果徒步可以在这里休整一下，骑行的话一般都很少选择在这里。很重，可能有5、60斤2个。不重，这是运动上去吗？总共20-30斤吧。35斤。哎，爬升是834米，下降才41米。现在海拔多少？到顶了，2190。2190的海拔了。遇到2个大哥，魔女的，好酷啊！没有，我们也是10多年前就起这个胆了，要来，变老了就来不了了。等一下就是下坡，下的，看到下面就知道下的很爽。哎，小型车。看下面这些路啊，修得非常的壮观，7大弯8大拐的，风景是很好，但是平时走起来应该是很伤人的吧。走了41公里，应该快到泸定了。刚刚遇到好几辆大货车超车，毫不讲理，差点就被他们搞到这沟里面去了。对向超车，318上面的大货车司机真的都是不要命的开法。唉，好饿，12点多了。终于到泸定了，准备吃我午饭，看到一个这个推荐美食，看一下。好，因为一个人用了一个回锅肉和豆花，先吃了，太饿了，因为太饿了，干了一座山。在泸定吃个午饭以后，我们现在来参观一下当年红军抢渡大渡河这铁索桥。我们站在桥上的时候，
就感觉有点害怕，那个强度还要堵敌人的机枪，那是一种什么样的精神？现在这个在两山之间。啊，天热，在路边遇到枇杷，拿样枇杷吃一下。5块1斤啊！多吗？我就想就拿不起走是吧？对啊，我拿不动啊，就拿不起走。我就买了在这里吃啊。刚遇到一个推车的，2个小伙子，今天又遇到一个拉车的。啊，大神，太厉害了！终于看到雪山了，不知道是叫什么风啊，太壮观了。又遇到一个徒步的大哥，啊，太厉害了！加油！准备到康定吗？对，哦，到不了康定了。哦，那先走了啊，拜拜。这个单人间80块钱。哎，原本是计划到瓦斯沟住下的，但是到瓦斯沟比较早，就杀到康定。杀到康定现在已经7点钟了。下次还是要有计划的骑，这种没计划的搞得很晚。我到瓦斯沟以后，到康定虽然路程没多少，但是一直在爬坡啊，又爬到比2郎山更高的海拔。等于说你今天如果到康定的话，就等于翻了2个2郎山，挺累的。如果体力不好的话，还是建议在瓦